接受他的困难，因为他在里面他是很强的一个不舒服的感觉。在我们了解病人的思考的困难以后呢，要有一个方式来让他建立新的连结。这种现象所谓的关系意念、关系妄想，在医学它是一个症状了。只要太强化，用药也是很重要的。但是光用药呢，因为它是经验到的脑细胞的这个连接，还是需要靠脑细胞建立另一个连接来化解或者来辅佐。所以跟医生讲啊，用药调出来，它的这种经验性的东西，一下用药不会化解。纵使没有那么鲜明，还是记得，还是有那个经验在。比如说父亲的呛一声，然后人家照在一起就抓住他的什么，这地方要有练习所谓的认知上的分析。这个咳嗽很多人都会咳嗽啊，爸爸那一天恰好是感冒，事实上他并没有对你怎么样，就一般的逐阶的一个理清关系，让他可以那是一种了解的可能。就提供另外一种可能，但你不要强调说没有那回事情呢，都是你乱想。一般家里都会逐渐那么讲，最好不要逐渐，就不要去对他的事情逐渐说没有那一回事情，因为它是经验性的东西。你经验之后你怎么抹不掉啊？我们只能提供经验世界里面的逻辑里面另外一种可能，让他去思考。所以意思就是让一般思觉失调病人那个思考有点所谓的窄化现象。抓着东西就向前冲，这个叫做断章取义式的思考，它很容易会这样，所以我们就提供另外一种可能。这个爸爸那感冒，都要去拿药吃了，隔几天以后他也就没有咳嗽，你也就没有感觉到那个感觉了，那就是他感冒来。提供一个可能性，那是感冒来，他嘴巴还是说还是会讲就让他讲啊。我们肯定爸爸是爱你的，需要照顾你的，那是他感冒了。他讲那个，我讲这个。好像不对头也没有关系，那你不能强迫他不讲，但是他也没有强迫你不讲你的，用这样来慢慢让他提供另外一种思考的可能，避免他落入那种断章取义太强，只有那个思考习惯，但那就是思考模式所以他的思考模式断章取义是很强的一种脑回路。我们提供另外一个，让他来断这个章来取这个义。假设你没有提供另外一个，你一直跟他说没有那个事情，他还是在那边。提供另外一种思考方式，提供第三种都可以，让他好像看事情是平面的，不是单线的，这像精神不集中的练习一样。我们一般比较不懂得这思考里面的方式，所以这也是在我们了解病人的思考的困难以后呢，要有一个方式来让他建立新的连结。这个事情我还有一个这个连结，还有一个这个连结，基本的条件是很温暖，是陪伴的，是要照顾他的。平常在一起那个好趣是最基本的，里面针对这个再提供另外思考方式给他思考，也不急说今天讲他就有效，给他几个礼拜、几个月，甚至上年的都需要，来多增加一个思考的方向。头脑是聪明是聪明，也是蛮笨的，那个是很强，因为他病理，所以我们要建立一个新的习惯，就跟你们说要练习打棒球投篮一样，都要一直练习一直练习，才会有另外一个新的方式出来，一个更所谓我们医学的健康的思考方式会出来。那这样打篮球更准确的投篮方式，就是要操练，所以叫心脑操练。对病人来说更需要这样重点式的。那当然病人也需要整体的健康的增加脑的耐受力，耐受力越好，这种断章取义式的越少用，因为他很安心，不会直接想到别人对他怎么样。平常生活的安心、有成就感、陪伴的很温暖，还是一个最基本的出发点。我们身为家属会担心家人这样子去外面工作啦、上学啦，容易跟别人有一些比较不愉快的经验。有什么我们可以劝说他的吗？比如说，像他觉得有人碰到他是在偷走他的好运，这个部分在外面总是会遇到嘛。这也是一样是断章取义的思考模式。刚才提到原则还是那个原则，就是接受他的困难，因为他在里面他是很强的一个不舒服的感觉，很害怕被偷走好运，什么都不好了。事实上，在这个现实生活上，还是理智性的
分析给他做参考，那个人那做我们平常都会有，光这样讲是需要讲，那只是堵住他那个不要向前冲而已，还是要提供其他的方式啊。那比如说我们在一起也没有啊，谁碰我们也没有，那偶尔真的那样，你或许损失一点点，有点感觉，真的会让你很不舒服。那我们再多安排一些其他不会有那样的经验，我们再一起努力来看有没有什么可以保有我们的好运啊，甚至创造更多好运，不怕它损失，我们继续去朝更多的好运累积来努力，这是一个可以去引导的方向了。我们也可以跟他说，我好运很多，分一点给你也没关系。是，产生那种气氛，它就内在很丰富了。所以这也是说，有时候去外面上看花草树木、爬山啊，去参加什么助攻啊，让他觉得说，我有真的很多好东西，真的他要给他一点也无妨，我还有这么多。假如说原来都没有活动，这个都在家里面，稍微被拿掉就很不好，所以还是多元管道，让脑有增加耐受性的丰富性，就是精进道里面一直鼓励要增加我们自我的丰富，病人身上也是很适用的。